Smart Sketch 是一个绘图软件，它可以用嚟迅速咁产生精确嘅绘图。加入尺寸，如果要为图形加入尺寸，可以先按显示，再按工具列，就会出现对话盒，勾选 Dimension， 然后按确定，就会出现尺寸工具列。 如果要为直线标示尺寸，先喺尺寸工具列上按 Smart Dimension， 再选取直线，就会自动出现数值。移动滑鼠后再按一下，就可以画出该线嘅长度尺寸啦。如果要为圆形标示半径，先喺尺寸工具列上按 Smart Dimension， 再选取圆形。 然后按参数列上嘅半径，移动滑鼠后再按一下，就可以标示该圆形嘅半径了。